不要妨碍我。 真是可惜。他们活不长了。阅文杀鳄鱼，这两个英雄带谁克制谁呀？ 行吧，小亏，不要妨碍我。保证能不能吃到？我从不妥协。 这波艾克两二头，局势反转了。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 全抢了。
人们从粉末下3分钟，3分钟之内送出一个小月亮就可以卡牌子，顺便还可以抽杯奶茶。马上开奖了，兄弟们，倒可以参与一下。不要妨碍我。只有傻瓜才会为成语而现身。他们活不长了。爽吃杜城。白色与中队伍来说毫无意义，这不刚刚也不追吗？艾克他的用途，他就是想要让我去打他，防御他，把炮车吃了，我还杀不了他，而且后面肯定有人，这都是高分段啊。就你每做一件事都是有一个逻辑性的。无处可藏。这下路好像有点危险。再吃一波。不要妨碍我。士兵回家，速回速回。只有傻瓜才会为成语而现身。看看他们活不长了，这两个小子就好像穿同一条裤子。就我都已经等多久了，我才上这一波啊？这一上就来人，就他都是有一个，就他敢上来，后面就有人。速决吧！那你让我来干嘛呀，兄弟？我操，我们人都来了，他跑了。
还好这人来了。不要妨碍。没完了，这小子。奶色打打打，回他们啊！过来，奶色，我从不妥协。去守一下，活力，临近透明，击碎他们的信念。你别吧，可以啊，可以。应该得放阿了。哎呦，被盯得死死的，全是人。享受钢铁的滋味。速战速决吧。敲个蓝，敲个蓝。游走于刀尖之上。上塔可以拆吧，不要妨碍我。我从不妥协。
ally has been slain. 于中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出手要快，下手要狠。Nice！ Nice！ 戏耍，我从不妥协。哎，回家把幽梦掏出来，不然跑不过。这波也就大招捏的不要紧，说实话已经被追上了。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速决吧！不要妨碍我。又是一具阴沟里的尸体。阿龙，大小都可以拿。高尬的存在都行。
直接拿，直接拿，直接拿。已经没了呀，极限了，极限了。
没有没有，让他猜，让他猜。几个闪啊？但这不大龙有了呀，兄弟，亏呀，感觉。这架打的不应该啊，主要我们有眼，看看他们的人都来了，我们这边少人。大龙不会要掉吧？他们活不长了，亏麻了。哎呀，翻空中死了，不过应该能赢，应该能赢，兄弟，打打打，能不能一波下路线挺好的。一路，哎，一波好像真能，一波好像真能，卡莎是 AP。哎，中路只有一个水晶啊，主要时间很久，尝试嘛。把他们水拆成一个大水晶也无所谓，家就是一个大水晶，接下来龙他们都得让，不然我们可以偷。R OK 不用，你过了。Nice， 我操，这一把有点质量啊，兄弟们！这把说实话质量，就满分100分，你们打几多少分？